联电董事长曹新成日前宣布将捐出30亿元协助加强国防，引发了统派人士的不满，还遭到联电切割。今天他上广播专访的时候坦言，理解联电可能有遭到中国威胁，不过他还特地穿上了防弹装备，除了保护人身安全，也以自己为例呼吁台湾要提升自我的防卫能力。同时他也批评中共文革有如失速列车，僵尸病毒一咬，六亲不认。哦，这很硬的，这是防弹钢盔，警用的。接受广播专访，联电前董事长曹新成竟然穿戴防弹钢盔和背心上阵，毕竟日前喊出捐30亿协助加强国防，引发对岸跳脚，同派不满。除了保护自己之外，还有这层含义。因为我有这些准备，它的成功率就会下降。对，两岸也是一样。对，它的困难度增加，成本增加，失败风险增加，它就比较会。善事而行，言下之意呼吁台湾提升防卫，让敌人知难而退。不过曹新成也形容中共认知战是无形的敌人。文革到后来，这个大陆不了解文革，你去看那韩国片叫做《失速列车》，你看那个很可怕，哈，一个人被僵尸病毒这个一咬，1分钟之内六亲不认。僵尸病毒不得不防，但对于遭联电火速切割，曹新成倒是看得很开。没有撤掉，基本上就是。就是说变成说他习惯了称呼啊，最近可能国台办要用这个来要来威胁联电怎么样？所以会有这种事情，应该老应该切割。捐31抗中后，随之而来的争议，还有早年弃中华民国国籍入籍新加坡，他也做出解释。何家赢了之后，我想说逃避未来的可能司法迫害。我三个儿子，老大很早就出去了，他们一家是美国籍。可是我老二、老三都是中华民国国籍啊，28岁当过兵了，22岁要回来当兵啊。面对外界批评，苍林淡雨，曹新成穿着防弹装备抗中保台的话不吐不快。谢台北综合报道。